武大爷怎么来的呢？前文书咱说了，郭英回到店里取刀，连一句话也不说，转身往外就走。这哥几个撵出来了，到了街上一看郭英没影了，怎么办呢？胡大海给出个主意，说到石美堂一打听就能清楚是怎么回事了。哥几个跑了一趟石美堂，到那找到伙计跟老鸨子一问，这才问清楚，知道郭英赶奔驸马府了。哥几个开了个紧急会议，准知道郭英非惹事不可。回到店房，围了救自个儿的兄弟，一个个把盔甲包打开，顶盔贯甲罩袍束带系甲蓝裙，满身武装，命令马掌柜的在马号里把马圈牵出来，安颤交还齐备，就好像上沙场一样，就赶奔驸马府。这么一收拾就耽误时间了，所以来的时候已经晚了。正赶郭英身陷重围，武大爷领着人赶到了。本来武店长不乐意惹事儿，朱元璋那个人也非常精细，他能不惹事不惹事，眼看要下场去夺状元去了。这玩意儿捅了这个篓子，往后咱们在燕京怎么待？能不能还得状元？能不能引出其他的祸来？这都不好说呀。但是活了眉毛先顾眼前，救老妻要紧呐，杀吧！哥几个闯入重围，把郭英从里面救出来。那援兵怎么能挡得住这几只老虎呢？武大爷一伸手，把郭英的大带抓住，提于马上，起立，跟哥走。几个人一转身，提战马赶奔大街，那马更飞起来，胡大海晃着大铁枪，弟兄们，你们先下去，我在后边断后。他是人高马大，这条大铁枪在掌中一横，把援兵全给挡住了。咱书不重叙，杀退了援兵，哥几个跑回店房，把马拴到马号里头，摘了盔卸了甲，把郭英拽到屋里头。胡大海一瞅，我娘哎，你快给我洗洗澡，把衣服脱下来不？郭英把血衣服脱下来，正在洗脸的时候，援兵就赶到了。就在这就跑到这儿了，把店房包围。朱元璋一抖了手，坏了，人家追来了。郭英一想，为我引出这大祸，我也对不起我这些弟兄，把衣服穿好了就想往外冲。这点朱元璋过来，拦腰把郭英给抱住，起立，用不着你都累坏了，快到屋里歇着去。真要伸手，有我和大哥二哥呢，没你的事儿。四哥，你回去了，回头。朱元璋啊，怕郭英再惹事儿。弟兄们正在屋里头推推让让的时候，可了不得了。就听这个院里头人欢马大呀，大概军队开进院子，有一个人挺粗的声音在那喊呢：“谁是掌柜的？哪个是开店的？”就听马掌柜的说话：“将军，我就是开店的。”好在噼啪！哎呀！我看你这店房里呢，怎么窝藏杀人的凶手？吓死我也不敢呐！
我们这没有杀人的凶手。放屁！没有我们能来吗？那个血迹哩哩啦啦就到了你的店房，把店铺子给我拿出来。古代住店也得登记，你原籍是哪的，职业是干什么的，住几天，干什么来，那店铺子上写的清清楚楚的。这马掌柜的拿过来交给外头那个军官了，大概这小子那查呢，好半天没有动静，紧跟着一阵大乱，逐个屋子开始检查。吴大海一捅武店长，大哥，看见没，又来了。我老兄弟郭英力劈了秦明，咱们跑回来就来了这么一手，没想到事隔一天又来个2来回，大概这回咱跑不了了，打吧，准备吧。吴大爷点了点头，用眼光示意屋里的弟兄把刀剑全拉出来，有堵着门的，有堵着窗户的，到了现在就是决一死战了。哎呀，怕呀怕！到这大祸到了眼前了。马掌柜的在头前领着，来到他们住的这个院，这马掌柜就喊：“各位大爷睡没睡？现在有5军都督府要查店，大爷起来吧，起来吧！”武大爷一看不行了，干脆往外杀了。胡大海这就开门，你说这个事儿有多巧？正在这么个时候，外面来了一名骑兵，下了马来到院里头，来到这个当头的面前，低低的说了几句，就见这个当头的一皱眉，好吧，来啊，收兵。说那个收兵，这些茶店的都走了。胡大海觉着纳闷，行啊，咱真是福大命大造化大，你看见没？眼看要出事又没事儿，这怎么回事？书中代言，这个事儿主要多亏坨坨耶律楚材。这老太师坨坨得这报告了，听说有一个人血溅万花楼，刺死驸马耶律本部，惹的这个祸可不小。现在军队出动捉拿凶手，老坨坨呀心里十分的不痛快，心说这谁的主意呢？你要这么的一查，这可是没事找事儿啊！明天就是8月15的正日子，就该夺武状元了。现在普天之下赶考的举子都住在燕京城，据我知道，光外地来的练武的也不下3万多人。这些人当中什么样的人都有啊，知道的你要捉拿刺死耶律本部的凶手，不知道的就认为这怎么全城戒严，要捉拿这些人。倘若这帮人嗷一嗓子要造起反来，那可怎么维持这个治安呢？所以他下了一道命令，解除戒严。他把希望全都寄托到8月15夺状元上头，想把练武的人一网打尽。一转眼就到了至正14年8月15这一天。这天还是满天的星斗的时候，天也就刚交3更，店房的掌柜的就起来了，
就听马掌柜的在院里喊：“各位赶考的举子老爷们，大家都起来吧，梳梳头，精神精神，武今天就要下场了，各位赶紧起来用早饭吧。”今天呢是夺武状元的正日子，他恐怕住店这些举子们起得晚了，这么一喊，哎呦，人们都起来了，每间屋子都长起灯光来，洗脸的漱口的出来进去，当时就热闹起来了。武殿章、胡德海、汤和、邓玉、朱元璋、郭英、丁德兴，这哥几个也起来了。梳洗完毕，吃完早点，这阵马掌柜的进来：“胡大爷，各位，今儿个你们得早去一会儿，还得标名挂号，下场去夺状元。我预祝各位老爷们都得成状元啊！”大家一听都挺乐，给了马掌柜的几两银子的赏钱，问一问马匹都给准备好了。哥几个来到马号，把马的鞍鞯肚带又收拾收拾，戴好了盔甲包，这才出离马厩店，赶奔武科场。等他们来到街上一看，哎呦，这人呐，是陆陆续续全都出动了，来自四面八方，都赶奔燕京城的正南，因这武科场在南边。但是胡大海众人就发现，人家那些赶考的举子，每个人手里都提着一盏灯笼，这灯笼都是红的，上面有金字儿，也有黑字儿。胡大海不认得字儿，别人认得，有的上面写着状元及第，有的写着连升三级。总而言之，都是一些吉利话。胡大海往左右看看，耶，我弟兄们，你看咱们手里怎么没灯笼？马掌柜的太对不起咱了，给那么多的赏钱，连灯笼都没给咱们做。走，回去找他去。被武大爷把他拦住了。二弟呀，不用问，这些灯笼一定是事先制造的，人家都打了招呼了，咱哥几个不懂，没跟掌柜的打招呼，哪来的灯笼啊？算了算了，有也下场，没有也下场，这灯笼无关紧要，这没有这玩意儿别扭。等着咱也学么一个。说着骑着马他们往前走，正好路过大十字街，两旁边的饭馆早早就开了张了，就为的是赶个大早卖俩钱儿。有许多下场的举子都到饭馆用早点，门前有拴着不少的马的，有放着不少车的，这人出来进去的。胡大海一抬头，发现有个包子大饼铺，这里面热气腾腾，人来人往，拥挤不动，吵吵喊喊的，恨不得把房盖都鼓起来。老胡往门前一看，嚯，门前挂了个大灯笼，跟2号皮缸一样，这灯笼也是红的，上头有4个大字，胡大海不认得，那上面写的是牛肉大饼。哎，胡大海乐，你看看这灯笼够个啊！我要拎着它出乎其类，拔乎其碎，谁也不行了。你想想，人家那是幌子，能卖吗？胡大海冲着饭馆就喊：
门口这东西卖不卖？他用手一指这灯笼，掌柜的跟火去，正忙得手脚朝天，听外头有人吵吵，心里这个生气，心说废话，饭馆的东西能不卖吗？掌柜的顺口答应卖呀。他认为指那大饼说的，胡大海点点头，多少钱一个？2个大子10个。胡大海一听真便宜，2大子10个，算了，我给1个大子拿走了。苍狼把铜钱扔到外面柜台上，一伸手，他把这大灯笼摘走了。他用铁枪的枪尖挑着，这灯笼可出了号。老胡把草包肚子一舔，嘿，谁也不如咱这灯笼大，弟兄们走！那些举子们也不敢乐，人家上写的多好听，闹了半天他是牛肉大饼。武大爷众人也笑，知道老胡这个人爱开玩笑。咱们说简短，就来到五科场的正门。这座五科场是元顺帝下旨命坨坨亲自监制的，好大的方圆呐，足能有100亩地左右。门前3座宫门全是奇迹瓦垄，雕梁画柱，上面全盖着琉璃瓦。因为今年夺状元，这个事情非常隆重，是元顺帝御笔亲批的。哪一个人敢怠慢？头多少日子把五科场就收拾好了。尤其今年这五科场暗中设着10条绝户计，完全由坨坨太师亲自掌握。这些军兵都是从各地选拔来的，左3层右3层，密密麻麻守住五科场的正门。有几名王官负责在这里登记挂号。这举子今天来的也太多呀，往远处一瞅跟千佛头一样，一个挨一个，一个挤一个。等来到五科场正门这儿，就听见一个猛王官对大家喊话：都站好，分左右2溜，谁也不行礼，先到前面来标明挂号，领取腰牌，没有腰牌者禁止下场，如有无故搅乱者就地正法。都站好！谁敢不听啊？天下的举子自动分成左右2队，陆续进场。武殿章、胡大海登了记，哥几个人每人领了一个腰牌，往腰上一戴，经过允许之后，这才来到五科场的里面。光这宫门就过了3座，每一座都进行严格的检查，看看这腰牌上写的跟你说的一致不一致。哎呦，层层的关卡呀！等他们进了场，这天就蒙蒙亮了。武大爷抬头一看，这么大的五科场，周围都插着大旗。今天稍微有点风，风卷旗号，啪啦啦啦啦啦啦。哦，旗上都绣着字儿，有河北的，有燕山的，有安徽的，哎，各地举子都得站到旗角之下。武殿章一看，在东北方向有一杆绛紫色的大旗，上面是红字儿，安徽。哦，就站到这儿打招呼，弟兄们来到安徽大旗下。感情这安徽的举子还真多呀，时间不大，
就凑齐了上千人。因为老胡他们来得早，在安徽旗下的最前面。老胡那脑袋跟崩龙骨一样，简直两个眼睛看不过来了，东瞅瞅西看看。他一瞅，有一座乐舞楼，这座乐舞楼是坐北向南，好像皇宫的宫院一样，楼高有2层，下面全是汉白玉的基石和栏杆。那上面是一座场厅，这座场厅足有10间房子大小，那上面金乎乎的，有拔扇洒金的屏风，前面有翻卷云子的龙书案，下面有卫队保护着，台上空无一人。大概元顺帝和佗佗太师还没来呢。再往场子的周围观瞧，5步一岗，10步一哨，正中间是一座梅花圈。咱不管说什么书，都有梅花圈。这个名究竟怎么起的，咱不清楚。但是这个地方就是比武的。这梅花圈有大有小，因为今年声势浩大，寒考的举子也多，梅花圈这个范围比平日都大得多。四外用黄绳拦着，能有3尺来高，正中央用白沙子铺地，10碾子压的刷平，就是10个人对打，骑马跑开，这里面也富富有余。梅花圈东西南北分4个出入口，都是拿绳拦着。这是因为比武没有开始，所以这卡子口都有人把着。弟兄几个人正看着呢，大腰这个举子也都进完了，就听见武科场正门那儿有人挺大的嗓子喊了一声：“辕门！”武科场的大门是紧紧的关闭。又等了一会儿的功夫，就听见一阵大乱。胡子海把眼珠子一瞪，才要大闹武科场。